以前液晶八景这么一套的时候，一套八瓶啊，得七八千块钱一瓶啊。但是二三年呢，就已经改款了，改成一箱六瓶，一瓶八景。以前是一箱八瓶，一瓶一景，酒质都是陈酿的酒质。这里呢，今天的主题是今年生意多卷哈、啊。以前的时候我们是直接倒飞天嘛，当然现在也依旧在倒飞天，那个叫退瓶退帽的飞天，是为了增加开瓶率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直接来很活的液晶八景，那个也开瓶了，准备了两个瓶子给我们昆明的一个客户发走两瓶。发之前啊，我给他说那个时间来不及吧，所以直接倒在瓶里边，所以能录个视频啊。一方面呢和朋友们展示，另外一方面呢他也能看到。明显这一瓶要稍微轻一点，因为这个被我喝了三小杯，所以我们就倒这两瓶。液晶八景陈酿酒质，然后看这个背面了，一瓶八景，现在开瓶喝了都舍得了，五千来块钱一瓶。这里特别说一下吧，玻璃瓶我刚才已经用飞天茅台再过了一道，所以绝对不会有异味。别的感觉颜色怎么样？看不出来，视频效果。没有想象这么黄。嗯，但其实前两天我不是喝了好几杯那个吗？整体的口感啊，我觉得肯定是比精品茅台好的，然后特别特别柔，你知道吧？就有点像喝茅台陈酿的感觉。因为我喝了好多瓶茅台陈酿，去年也喝，今年也喝。哇，这个闻香真不错、啊。这瓶还有一点点飞天，倒一下。紧接着第二瓶，哎，该怎么使？来吧，这瓶是不是稍微少一点点？你看一下，好像是啊。直接再补一点。瓶子的原因。啊，算了，直接多给朋友补一点吧。这瓶也补一点。这都是我们一个昆明的老客户了。你这种玻璃瓶材质要厚一点。我这个绝对是超过500毫升的，是吧？好吧，这瓶我就留着喝。这个蚊子得赶紧把它给打飞开。酒太香啊，这个酒要是你在这倒一杯吧，一会儿全是虫子，蚊子酒味就来了。好嘞，漂亮。最后咱们再喝一杯。您看现在新八景的盒子呢大了一些，是因为里边带了两个陶瓷的小杯子，而且这个杯子做的特别精细啊。要不要整一口啊？一会儿。少了一点点，心疼死了。来，进屏幕面前的各位毛粉朋友，